大家好，我是小哈。那我现在就是在台南从事就是音乐相关的工作，主要是 bass 跟 bass 相关的。我有从事就是譬如说独立乐团的运作，然后还有乐器的教学，那还有就是在餐厅或 live house 表演这样子。陈艺彦，人称二管音乐最有魅力的老师。大家都称呼他小哈，目前在二管教学，又担任铁吉乐团的 bass 手，身兼多职，就是因为爱音乐。高二的时候，其实就是跟大家一起这样组团，然后练琴这样子而已，对，然后一直到就一直就这样继续下去。其实那时候我还蛮庆幸的，那时候我第一次开会没到，隔天我到学校的时候，他们就说：“那个那时候还比较小号，就是哎，一眼我你是 bass 手。”我就说，我是贝斯手，我本来一心想要弹吉他，哎，我想要弹电吉他，说没有你就是贝斯手，谁叫你第一次开会没啦？我就这样子，我就从此之后，我就是这样变成贝斯手。我那时候决定要当贝斯手的时候，我还不知道贝斯长什么样子，那几条弦啊，都不知道，完全不知道。我们同学还跑去帮我看，说，哎，那个小浩，不是小浩，他说，哎，Ian，我帮你看到贝斯长什么样子。Bass 就是四条弦，你要等一下带你去看，对吧？我那时候完全不知道，所以那时候决定要弹 Bass 是完全不认识 Bass 的状态下，我才加入，我才选，就是开始选择弹 Bass。乐团的朋友一起练习，使他对弹奏 Bass 有更多的了解和喜爱，更享受和朋友之间的相处，一起完成事情的快乐。有一次是台中回台南的时候，我都变成只有一个人，因为当初一起玩的都在台中或者在其他县市，对，所以那时候就是突然之间你的 partner 都不见了，那时候我也有就是，那我干脆就这样。第二次其实是最近有在教学生的时候，我不知道其他老师有没有这个感觉，可是我感觉非常强烈，就是学生会一个一个离开你，学生离开你之后，他就会上大学。他就会大学毕业，他就会出国念书，他就会离你越来越远。然后一个这样，两个这样，三个这样，你就会发现你之前的认识的那些人，他一直在进步，一直在进步，但是你没有。后来就是还是放不下自己的这音乐相关的东西，所以我后来就是选择要继续。努力做这件事情，但是我是在音乐上面有一些做一些改变。消失了一段时间，小哈老师还是对弹奏 bass 有种热情，再次加入了社团，认识了二管音乐的老板吴正昌。很希望找的是对音乐怀抱有梦想的人。那我觉得小哈他不管是对音乐的热忱，还是他对教学的想法跟口条的条理，都是我们觉得很适合的人。哪里有需要我这个老师去教琴的，那我就去哪里，一直到他们不需要为止。他将对音乐的热爱转为工作，将兴趣结合在生活中，为自己弹奏出一首美丽的 Bass 故事。